我给大家汇报的是有关携带者筛查临床应用的一些新的进展，将从以下3个方面对今天的内容做相关的汇报。首先，第一部分是有关携带者筛查的背景和意义，就是我们为什么要去做携带者筛查。那么在咱们中国呢，2012年的时候发布了一个中国出生缺陷的防治报告，在这个报告里面有一个详细的阐述，就是目前的话单基因疾病呢现在有2万多种。那么在我们中国的话，每年新增90万的出生缺陷儿，其实这个比例也是很多的。那么我们试管婴儿一年也就创造这么多的新生儿，结果出生缺陷的当然了，这个和我们的试管婴儿可能关系不是太大，但是因为出生缺陷的就达到了有90万的这些新生儿。那么单基因遗传的这个发病的话是1%，出生缺陷中的这些小孩，那么他的单基因病的话就占到了将近1/4，而且这些单基因疾病的话，它就有严重的一个致死、致残，然后后面的话，它的整个的生长发育可能也会受到有一个很大的影响。但是这些基因的异常的疾病的话，就没有很好的一个治疗效果，目前只有5%的一个疾病可能有一些有效的药物，95%都没有一个很好的治疗方法。而且的话，这个单基因疾病的话，它通常是携带者就没有一个明显的一个表现，尤其是常饮，那么它后代是有1/4的发病的，它的发病率并不是一个小概率事件，25%，而且的话有可能一些常规的产检对于一些疾病无法就是说是能够发现，因此这个新生儿可能到出生了之后才能发现他原来有一个出生缺陷，原来是因为一个单基因的异常导致他的一个遗传的缺陷。那么隐性的单基因病的话，是影响我们生育健康的一个非常大的一个疾病的原因包括地中海贫血、遗传性耳聋还是SMA。那么它的发病率的话，就是说相对来说并不是太低，而且的话这些疾病没有一个很好的治疗的方法，就说有治疗方法，它的治疗费用的话也是非常高昂的。就像地中海贫血的话，它要终身如果输血的话，那么它可能终身的输血的费用都达到100万了。那么如果做骨髓移植，正常骨髓移植也加上入仓前的一个放化疗，还有一个骨髓移植的一些费用，还有后面骨髓移植以后的一个免疫抑制剂，前后的话也有可能要几十万。所以说治疗这个地中海贫血的话，那么会让我们很多的家庭会因病返贫。所以说他们的这种疾病的治疗包括现在这种地中海贫血，它虽然说是有那个基因治疗的方法，那么前段时间大家可能看到新闻了，地中海贫血的1期临床试验的基因治疗那么已经结束了，治疗效果非常好，治疗的这10几个儿童都是健康的出院了。但是他这个我去咨询了这个基因治疗的一个投资方，我说你们打算这个基因治疗的上市之后你们打算卖多少钱，他们就是100万。所以说这个小孩出生之后，他就说有新的可以基因治疗的方式可以帮助他们，但是这个100万的费用对于大多数的家庭可能来说就真的是不能够拿得出这个钱去治病。所以说我们做前期的阻断比他出生以后做相关的治疗要更加的重要一些。那么我们去做携带者筛查的话，就是我们出生缺陷的1级防控的一个重要措施。那么在前期发现了这个问题之后，那么我们可以再去做 PGT 也好，或者说是指导他孕期怎么样去产检也好，都是非常重要的。不管是在这个经济成本上，还是说是一个他的家庭的一个优生优育上，那么携带者筛查在这个方面就是表现的就是非常的有优势。那么咱们国家呢，对我们的这种健康生育也是非常的重视，就像健康中国行动发布的2019年到2030年的这个计划，连续11年，那么它有一个相关的一个工作部署。同样呢，国务院也是发布了一个相关的一些文件性的一些措施，有关优化生育政策，促进人口长期均衡发展的一个决定。所以说放开3孩，然后现在可以生3个了。那么放开3孩的话，让大家去生，那么我们既要解决生的问题，同样要解决生的好的问题。所以说我们做携带者筛查在这方面也是契合我们的国家政策的。那么什么样的地方去做什么样的基因的检测，或者说携带者筛查，那么不同的区域有可能不同的特征。就像在我们的南方，广东、广西、海南、江西这一块的话，可能就是要去地中海贫血，是我们重点筛查的一个单基因疾病。
那么还有一些其他的一些单基因疾病，比如说囊性纤维化，可能在欧洲、美国那边的话，就是说携带率会更高一些，他们那边的话就会把这个作为一个筛查的重点。在我们亚洲呢，它的携带率是1/90，那么将近1%几的概率，那么也是在一个目标的范围基因内。那么所以说做协筛的话，还有做一个相关的一些基因检测是存在一个地域区域性的。那么地域区域性的话，就有可能选择不同的 panel， 然后去做相关的一些筛查。那么如果我们筛查出来这些患者，或者说这些将会成为我们患者的这些健康人群，那么可以帮他们预知风险，告诉他们接下来可以怎么做。他们在生孩子方面可能可以选择我们现在大家都知道的 PGD 的技术，帮助他阻断这个基因的进一步的遗传，达到一个优生优育的目的。同样，如果他不去做相关的这种辅助生殖技术的帮助的话，同样也可以给他一个很好的一个生育指导，告诉他的生育风险，还有他的遗传的一些倾向。而且如果小孩出生之后有可能会面临什么样的情况，同样如果他携带了这个基因，他的基因哪来的？他的基因是新发突变的可能性是非常小的，他的这个基因有可能来自于他的父亲、他的母亲，那么他也可以非常很好的给家属去做相关的一个提示，就是家里人也可以去做相关的一个基因检测。因为妈妈的如果遗传于妈妈的话，那妈妈又在哪了？他的外公外婆来的，他外公外婆可能生了不只有他妈妈一个人，所以说对于他亲属的一个生育的一个指导，其实也有一个帮助的。那么目前来说的话，咱们的协筛的发展的话，其实从95年就开始了。那么到了2013年的时候，那么扩展性的一个协筛就有一个相关的一些学会或协会发了一些联合声明，告诉我们怎么做，然后哪些人群可以做了然后做的流程是怎么样。但是在13年之前呢，其实也有相关的一些某个的单基因疾病的一些筛查，比如说2007年的血红蛋白病的筛查，2011年的囊性纤维病的一些筛查，这个都是针对某一种基因或某几个基因。那么扩展性的携带者筛查是从13年的时候开始，就是说是去在我们的遗传、预防等等领域去推的一些相关的一些筛查，然后呢指导我们的临床工作。那么在15年的时候，这个联合筛查的话，就是强调了这个筛查是非常有意义的。那么我们应该采用各种各样的方式，然后告诉我们的医务人员，或者说是这些将要被筛查的这些人群，告诉他们这个筛查的意义和重要性。那么同样在这个联合声明里面也提到了，那么检测方法也有一定的局限性的，不是说我们筛查了之后这个疾病就一定能够筛查出来，同样还有一些残余风险的可能，还有检测结果的不确定性，还有呢检测病种可以进行一个相关的改变。就像刚才说的，北方和南方去筛查相关的一些遗传病的话，可能就是不一样。所以说在15年的时候有相关的一个相当于一个指南，然后告诉我们临床工作是怎么开展。那么什么样的人去做一个携带者筛查呢？那最好是育龄女性在孕前去做一个携带者筛查。那么如果是捐卵的，或者说是捐精子的这些供者，那么也应该去做一个携带者筛查。因为他如果有遗传病的话，那么他后续的话如果去筛查这些基因，或者说去查数据库的资料能够查得出来，这样的话可以非常很好的避免一些后续一个异常子代的一些出生的可能。那么也可以去做相关的，就是说夫妻之一去查，有一个查出来阳性的话，另外一方再去查，这就是我们说的续冠。也可以2个人一起去查。那么如果说不在乎费用的问题，那你查我也查，那么同时出结果可以缩短等报告的时间。如果一个人查了有问题，另外一个人再去抽血查，又要进行一个2倍的时间的等待。那么什么时候就是说是一起查，什么时候先查一个阳性了之后再查另外一个，那么我们就要看具体的情况，可能是根据他有没有怀孕，还有呢他的男方或者说他的配偶能不能过来配合进行相关的检查，还有一个当地的政策、自己的意愿等等各方面的情况。那么这种情况的话，就需要我们及时的和病人详细的沟通，让他做相关的一个选择。还有呢，就是如果夫妻双方如果说都检出了阳性的话，就要建议他是产前诊断是必须要做的。而且的话，就是我们还强调的一点，孕前的携带者筛查
和新生儿的筛查不能相互代替，即使是同一个疾病，比如说我在怀孕前，然后呢做了 SMA 的一个检测，那我的小孩出生之后，是不是新生儿筛查可以不用去做这些了？就是说他们不能相互代替的，新生儿该怎么筛查还是怎么筛查。在2017年的话，也有相关的一些学会告诉我们，就是说是相关的一个具体的工作的一个方向。那么他提到了一个适用人群，就是说建议所有打算怀孕的或者已经怀孕的人群都应该去做携带的筛查。在这个指南，在这个学会的发布的这个指南当中，它还是适用的范围是非常广的。然后呢，还有就是在使用就是捐献者的配置前，就是说作为受者，你应该也要去查。还有一些就是某种遗传病的患者，或者说有家族遗传病的人群，都应该去做一个携带者筛查。那么什么时候做？最好是在怀孕前做。那么怀孕了之后，孕期，那么在产前也可以做。那么筛查方式刚才也提到了，我们可以采用一个序贯的筛查，也可以一个同步的筛查。那么是根据病人的自己的意愿。那么如果在乎这个费用的问题 ，OK， 我们可以先查女方。女方如果查出来有一个问题的话，我们男方也要去做相关的一些基因的筛查，这样也可以。那么遗传咨询是必须要做的，这个遗传咨询是在检测前就要开始做，告诉他这个携筛的一个重要性，还有它的意义。那么这个结果出来之后，可能会需要做什么样的临床干预，以及还有的就是检测后报告出来了，也要过来找我们的遗传的医生去咨询，我这个阳性的结果会怎么样，遗传方式怎么样，我的先生和我两个人之一有一个，或者说两个人都有，那么采取的后续的产检以及后续的一个助孕的方式可能都是不一样的。那么在2021年的时候，就将这个名称之前都一直叫扩展性携带者筛查。那么扩展性携带者筛查就是说是为了减免以及临床的意义的有效性，直接是把扩展性3个字给去掉了，直接就是改成携带者筛查了。那么而且在这个21年的这个筛查的一个指南里面，也是提到了一个分层筛查的策略。然后第一层就是有特定的一些基因疾病的，或者说是部分的区域史的，比如说他在这里面就是做了一个囊性纤维化，还有一个 SMA 的脊髓萎缩症的这2个疾病，加上特殊的一个家族史的一个筛查。就比如说刚才说的，南方我们可以加一个地贫，那么北方的话，如果某个区域某个基因疾病发病率非常高的话，那就再加那一个，这是第一层的筛查。第二层筛查的话是根据这个基因的携差率决定的，它的携带率大于1%，那就是一个叫第二层的筛查，再加上第二层筛查，就是说携带率大于1%加上第一层的筛查，就是说是这是第二层筛查。第三层筛查的话，就是携带率大于200%加上第二层，也就是说它是累积的越来越多。到第4层的话，就是携带率小于200%加上1、2、3的这些所有的这些基因的一个筛查。那么在这个指南里面的话，它也是推荐什么样的情况选择什么样的一个筛查。那么他建议所有的孕妇和备孕的群体都应该接受3级筛查者的筛查。那么如果有一些特殊的情况，那么就要考虑去4级的筛查，就是说比如说当怀孕，就是说他已经知道了他自己的有可能会有一个近亲的一个可能，就像这个周一我们开了一个生殖伦理的会议，那么我们产科的病例讨论里面的话，就是有一个产前诊断的一个病例要讨论要不要去引产的一个问题。它的关系就是表舅和表外甥女儿2个人结婚了，那么我们遗传学的教授就说他这个法律，他的婚姻是符合法律的，因为他们的这个代数是属于3.5代的一个近亲，然后3代以内是婚姻不合法，3.5的话它是合法的，但是呢它有一个致病的基因，那么就有可能是因为近亲导致的这种情况的发生，这个胎儿的这种去留问题就成了我们讨论的问题了。所以说如果已经知道了是有一个亲缘关系的，那么这个时候的话我们可能就要选择4级筛查，还有一些特殊家族史和个人病史的也要考虑4级筛查。那么在我们这个指南当中的话，它是不推荐第1层和第2层的筛查，因为这些筛查并不能提供对所有种族或者说所有群体的公平性评估，因为有一个差异性，有一个区域差异性。然后呢，不推荐
把4级筛查作为一个常规的筛查，因为这个费用的问题，还有一个阳性率的问题，那么可能就是说不值得这样去做。所以说我们推荐的就是3层筛查，3层筛查的包含的基因一共是有113个基因，然后在这113个基因里面的话，有97个是常染色体隐性基因和16个 X 连锁的基因。那这些基因的话，就是我作为一个这个指南当中推荐的这些基因。那么到了在我们国内，那个是在国外的一些进展。那么在我们国内的话，2012年国家卫健委就是提出来了，开始实施地中海贫血的防控试点项目。那么从原来的7个省升到10个省，因为现在南北通婚的比例也是越来越多。那么之前的话，那么很多的医生都认为，哎呀，我们北方人不可能得这个病，也不作为一个常规的一个筛查，比如说地中海贫血。但是现在因为通婚的问题，还有一个到处就是说人员变动的问题，完全有可能。你像在我们广州，就有很多甘肃的、很多东北的、很多新疆的人来广州打工。那么广州也有人去跑到北方去生活，那么他们去做相关的试管助孕的时候，那么就有可能会忽略掉这些有关地域性的异常的这个基因的筛查，尤其是地中海贫血基因。在我国的话，地中海贫血的基因的话，就是说是覆盖的人口非常的多，尤其是在广西，每4个人就有1个人是地贫的携带者。广东还稍微好一点，好不哪里去，6个人里面的话就有1个是地贫携带者。所以说在我国的话，对于地贫的防控这些年就是抓得非常的紧。就像在我们中心做试管的话，地贫血红蛋白电泳的初筛，还有血常规的这种检测是必查的项目。如果血红蛋白电泳发现有问题的话，我们就建议病人都要去做个地贫基因的检测，来排除掉这个地贫基因的携带。关键是我们这些地贫初筛的这些人群还不少，一查的话，一般的话阿尔法地贫的会比较多，轻度地贫其实就是贝塔地贫。所以说这个地中海贫血在我国的这种携带率是非常非常高的，尤其是在一些特殊的省份。那么到了19年的时候，我们不仅仅再去关注这个地中海贫血了，慢慢的其他的基因也开始被去说是筛查了，尤其是一个耳聋基因。因为很多的时候像新生儿的话，其实有很多的这种筛查做得很好，就像我们在产科新生儿出生之后，然后那个耳聋的筛查初筛的话，耳聋的筛查是必须要做的。如果耳聋的筛查不过的话，那么也会建议这些听力筛查不过的这些新生儿去做个耳聋基因的检测。那么筛查不通过的这些小孩，结果一查，确实有相当一部分的新生儿都有 GGB2 的一个基因的携带，而且还是个纯合。所以说到2019年的时候，我们这个耳聋的一个基因的免费筛查达到了就是说是将近300万例。而且覆盖了12个省，那么这个筛出来的耳聋基因的突变比例也是比较高，接近了5%。也就是说，在我们中国人里面的话，约有4到5个人里面的话，就有1个人就会携带着这个耳聋基因。那么在携带者筛查方面的话，其实说不同的领域都有不同的指南和专家共识不管是在妇幼系统、预防系统和遗传系统，就这个携带者筛查的话，都做了详细的一个工作流程的一个建议。那么我们也可以根据自己的领域选择相应的一个携筛的一个标准。那对于我们生殖科的话，我们可能比较关注的就是妇幼遗传，当然预防这一块的话，我们也是不能忽略的。那么在我们国内的一个指南和共识里面的话，纳入的一些疾病也是非常的多。那么在我们妇幼共识里面的话，就是说是明确的提出来，接受辅助生殖的这些患者的话，可以考虑更大范围的一些筛查可以包含一些症状比较轻的一些疾病。那么在预防系统的话，他们筛查的疾病的范围就会更广一些，然后不仅有肠瘾，同样有肠癣、多基因病，还有一个到成人期的时候才发病的，还有表型轻微的这些疾病。所以说在预防共识里面，他认为的携筛的范围和疾病的范围的话是更广一些。那么在遗传方面的话，它是强调了一些配子的捐赠者。那么在咱们中国有很多的精子库，那么对于捐精的这些患者的话，都是建议也是要做一个携带者筛查的基因检测。那么也可以保留它的生物样本，
备着以后如果有需要的话去做相关的一些携带基因的一些检测，尽量的不要因为捐赠者的这个问题导致一些子代的一些严重的疾病的发生。那么我们去做生殖这一块的话，我们可以考虑肠癣，还有一些较轻的一些疾病，然后扩展的范围可以更大一些。现在的话有100多种的基因可以去筛查。那么现在就是说知道了它的进展到底现状是怎么样，我们做了携筛之后这个数据呈现给我们的结果怎么样，那么我们可以再看一下这些结果，再指导我们接下来的一个临床工作。那么在这一篇文献里面的话，它就是说是在检测了很多个民族，一共测了2万多份的标本，那么检测了是有108种遗传病中的412个突变位点，最后的结果显示也是将近1/4的个体至少是一种疾病的携带者，然后5.2%的个体是多种疾病的携带者。所以说我们所有的人都去做个携带者筛查，或者说扩展性的携带筛查，测的基因多一点，我觉得我们可能相当有一部分人不是携带了这样的基因，就是携带了那样的基因，但是还好我们这些基因可能是一个常隐，问题不是太大。那么孕前的一个携带者筛查的话，也有相关的数据报道。那么它的检测的一共是700多对夫妇，那么有173对的一方有携带者。那么这个携带的比例就和大范围的常规的一个携筛的比例也是能对得上的，基本上1/4的人会有一个异常的一些基因的携带。那么什么样的情况是2个人都有呢？那就是差不多是2.6%的人，也就是100个人里面接近3个人，可能2个人都携带了同样的一个致病基因，比如说耳聋基因，比如说 SMA。那么这些患者的话，那么有可能接下来他们如果说正常生育的话，可能有25%的机会会生育重度疾病的一些小孩。那么也就是说，这个携筛我们最起码可以让26%的人可能可以中断这个未来它这个就是说是严酷的这种子代的疾病的异常的一些可能。那么国际携带者筛查的话，它的数据也是有一个相关的一个报道。那么筛查了1000名的这些受试者，那么每个地方报道的不一样，然后有的说是1%。有的人说是1/1000，有的是24%，那么筛查出来的比例不一样，可能和我们这个采用的这个基因筛查的这个目标基因不一样，因为毕竟有一些基因是存在一个地域差异性的，所以说有些地方的话，比如说你跑去东北、跑去北京去筛查地贫的话，它的携带率可能真的都连1%都不到，但是在我们广州的话去筛查的话，可能这个携带率要接近了50%，所以说可能跟筛查的这个目标基因，也就是说我们采用的这个 panel 不一样，然后导致了数据结果的不一样。还有就是在这个是我们中国的一个文献去报道的一个携筛的数据，就是对1900多对夫妇进行了20种常见的遗传病筛查。那么这个20种的常见病的筛查也是我们目前临床工作当中采用的一个 panel。 那么因为有很多的基因的话，它有可能不仅是这一个基因导致了一些疾病的发生，也就是说一个疾病有可能有很多的位点，那么检测的位点的话还不能完全代表就是说是它这个疾病的话一定准确的一个诊断的一个准确性。那么像我们国内采用比较多的就是采用的就是20种的常见遗传病用的比较多，因为它的诊断的明确性比较好一些，然后残余风险也可能会小一些。那么在这个文献当中报道的就是它的携带率是18.5%。那么如果说是夫妻有同一致病基因的话，一共是30对，那它的比例是1.57%，和国际上的这个数据报道也是类似的，就是在2%左右。那么报道出来的这些疾病的话，基本上就是还是一个耳聋基因和 SMA 这2种基因筛查出来比例的话是比较高一些。那么在我们中国的话，也是有一些其他的数据，然后呢，这个就是在PGT 的人群当中去检测的，检测了一共是2900多例样本，也就是1400多对夫妇，那么阳性率是接近了一半，46%。那么前面我们说的这个阳性率是25%左右，但是对于 PGT 的这些患者的话，它的阳性率竟然高达接近50%。
但是如果说是两个人都携带，就是说对于高风险的夫妇的话，其实说它的比例的话也是在2%到3%，所以说这个高危的这个比例也是相似的。在不同的区域呢进行一个扩展性携带者筛查，也是有不同的一个数据报道。就比如说在甘肃的话，它的高风险的夫妇的比例筛查出来结果是3%点多。那么在扩展一点的话，在整个的中国的数据，这个就是也是靠近北方，也包含了一些南方的一些中心，那么就高危夫妇的比率是高达5.24%。所以说这个区域性会有不同。同样呢，如果说是放到全国这样来说的话，基本上它的阳性率也是在2%到5%之间吧，就是这个比例其实说并不低，对于就是说是筛查出来的结果。那么大家去做这个协筛的时候，发现在工作当中就是有的时候很难推，但是你仔细给病人讲一讲的话，就是说大多数的病人还是愿意去检测的。那么就像这个问卷的话，它就是说去看大众对于协筛的认识到底是怎么样子的，发现很多人都不了解，可能不知道，那么知道的可能就是医务人员的话会比较多一些。那么同样的话，就是说如果说夫妻之间有一方，尤其是女方，比如说做产前诊断干嘛的，发现了就是说是女性是携带的有问题的，然后就让男方再来去确认一下他也有没有携带这样的基因，然后呢就将近有1/4的这些男方并没有复诊过来做相应的一个基因检测。那么他们的原因有很多，有一些人认为可能没有必要性，然后呢而且这个结果出来了之后又不影响她怀孕，然后她的怀孕的话就是说是常饮的话就是她携带了，那有75%小孩是没有事的，或者说他小孩做产前诊断当中已经证实了这个小孩他就是顶多是一个携带，或者说是完全正常，那他又不影响她怀孕，那么男方的话就觉得那我为什么要多花这千把块钱去做一个基因检测，我这个孩子一样生下来大不了像我老婆一样只是个携带者而已。所以说对于大众对于这个携带者这个基因的一个认识可能有不同，有的人认为反正不影响怀孕无所谓，然后呢我也不在乎我到底有没有这个基因携带，我就生这一胎，这一个小孩好就可以了。那么产前诊断既然可以解决，我为什么要再去做自己的检查？所以说每个人的想法也是不一样的。那么在欧洲这方面的话，就是说是也是做了相关的问卷调查，认为他们这个协筛的情况到底是怎么样子的，他们对协筛的一个观念认识是怎么样子的。然后呢常规的一些调查发现，其实这些受访者就是说做辅助生殖的，或者说做优生移植做辅助生殖的这些人的话，将近有一半的这个中心可能真的没有这个协筛的这个技术来提供，也就因为这有一半的人他们每中心都没有这个协筛的一些项目，那么他们呢，而且在每个中心他们的做法就是说差异性很大，我估计和我们中国也差不多，我们也是有的中心是不做协筛的，有的中心的话是把这个协筛当成试管婴儿的常规的一些术前检查。所以说欧洲和我们中国的话，目前来说这个协筛的一个实施也是有点类似的。那么在看完医务人员对协筛的认识，我们可以再看一下我们普通的大众，他们对这个协筛的认识是怎么样子的。其实有相当一部分人就是说是觉得协筛还是要做一下的，我还是想要生个健康的孩子，中断一些就是非常不好的一些极特殊的情况的一些情况出生，比如说重度的低频小孩的出生，有可能真的是这整个家庭这一生都可能很难过上好日子，他们也是害怕这种情况，他们还是蛮积极的。那么在医务人员当中的话，表现了是更加明显的一个情况，就是说对于医务人员，他们如果是想去怀孕或者怀孕之前，他们也是比较积极的想去做一个这种携带者筛查的一些检查，因为他们知道一旦出现这种出生缺陷的小孩的话，就是一个非常灾难性的一个结果。那么我们现在的协筛的话，就是说是可以筛查20多种的，也有筛查80多种的，也有筛查130多种的。那么我们就是说是做这相关的协筛之后，可以给我们的这些夫妻提供一个非常很好的一个生育指导，让他们优生优育的观念也是能够得到很好的一些实施。但是呢，这个协筛也是目前来说我们面临很多的挑战。首先很多人不知道，如果我们医务人员不给他说我们可以做一个携带者筛查，他们是不知道的，他们不知道是要主动说我要做一下这个项目。
就是说很多公众就是说是对这方面的认识是不知道的。那么我们也是在医务人员的话方面的话，也是存在着不同的观念的。比如说，我认为鞋塞很重要，就应该做。那么我们另外的教授可能认为鞋塞的发生率这么低，不到5%，小概率事件。那我为什么让那95%的人同样去实施这个鞋塞，让这95%同样去花这么多钱？然后因为它的高危夫妇的检出率是不到5%，正常比例就是2点几，那高了的话就4点几。既然不到5%，小概率事件，那我为什么要让患者去实施？那么有的教授的话，他就会秉持这样的观念，认为这个鞋塞不应该作为一个RVF 的术前检查一个常规的一些检查项目，而且有些人是不愿意去做，因为你要花钱。这些受检者的话，他们就觉得一个是金钱的压力，还有一个就是说是心理的一个压力我有这个基因的问题，我会不会没有那么完美？我是不是一个有问题的人？因为我的问题就会导致了我未来小孩出生也会有问题，因为我有问题就会产生更多的就是说辅助生殖的复杂性，本来从1代变成3代，所以他们心理压力其实也是有一点的。然后不知道我就不查了。但是呢，我们去给患者去沟通的时候，其实说你给他详细介绍一下鞋塞的这个意义，其实大多数的这些患者还是愿意去查的。那么我们也会去考虑怎么样去在给患者提供常规的这些检查的前提下，然后呢尽量给病人节约一些其他的费用，最起码让他整体的试管的费用不要太多，那么患者的话在接受程度上也会更好一些。所以以上就是我带来的今天的就是说汇报首先就是大家需要知道的是，携带者筛查是保证优生优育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些措施。那么我们也出台了，就是我们国家或者说国际上出台了很多的一些声明、共识和指南，然后指导了我们的就是说临床工作，我们完全可以按照这些指南共识去做，我们完全是符合我们的规范的。那么近年来的话，我们鞋塞的数据也是提示了高风险的夫妇的比率并不是说特别的低，在2%到5%。那么对于一些大的中心，一年做5000到10000个周期的话，那么它可能就每年都有上百个这样的夫妇有可能需要 PGD 的技术来帮助他们。那么帮助了他们之后，那么就意味着，那么如果是常染色体隐性的话，100个夫妇的话，那么最起码让25个夫妇在未来的孩子的出生的时候就不会出现一个重大的一个出生缺陷，新生儿的一个出生。所以说这对于这些家庭，对于我们这些国家的这种出生缺陷的防控是非常非常有意义的。那么鞋塞的话在我们临床当中是有很多意义，也同样存在着很多的机遇，最起码可以给我们带来很多 PGD 的周期，增加我们的医院的业务量等等这些。但是它还是存在一定的挑战的，比如说残余风险，还有诊断的一些准确性，还有采用了什么样的 panel 去实施相应的一个鞋塞，也是有一定的挑战性的。OK， 以上是我带来的内容，感谢各位。今天跟大家分享的题目就是这个扩展性携带筛查在生殖中心尤其是在我们生殖中心的一个应用。我们中心呢大概是从2022年的3月份，然后在中心开展这个扩展携带筛查。当然刚才李教授讲了，现在这个叫携带筛查，大家默认已经就是用这个携带筛查代替了原来的扩展携带筛查。那将近2年的时间呢，也有很多的一些体会一起跟大家分享。那介绍的内容呢，就是以下这3个方面。第一呢，就是这个扩展性携带筛查它的一个定义我们主要是跟以前的这种传统的单病的携带者筛查去比较的，就是它是主要是针对多种疾病，一次检测多种疾病。另外呢是不限种族，再一个呢就是这种不限人群，是一个低风险更大的一个人群中去进行的一个基因的一个突变的检测。那这个扩展性携带筛查的这个在国外已经是进展了很多年了。刚才李老师也讲了，2013年首先美国呢出版了第一个的这个专家的这个学会的一个指南，然后到了2015年的话呢，更是把这个扩展携带筛查引入到了辅助生殖领域。那到现在为止，这些权威的学会呢都是建议对所有有生育需求的女性以及她的配偶进行一个扩展性携带者筛查，而不需要考虑他们的一个遗传家族背景。
那后面的话呢，在欧洲以及这个澳大利亚呢，也相应的学会也发布了相似的一些扩展性携带筛查相关的一些指南。那在国内的话呢，今年还没过去呢在国内的话呢，我们3个学会呢都出版了关于扩展性携带筛查的指南。比如说，这个是我们中国妇幼保健协会他们出的一项指南，还有就是这个是中华预防学会出的一版指南，以及这个遗传学会出的一版指南。那我们参考这3版国内的指南尽管呢具体的内容呢可能会有一些不同，但是在一些主要的方面都是达到很惊人的一个一致。比如说这个关于携带策略的一个选择都摒弃了以前的这个序贯筛查这样子的一些提法或者建议，都推荐进行一个同步筛查。我理解的同步筛查就是以前呢序贯筛查可能更多的是从经济的角度，另外呢到时候就是为什么现在要再推同步筛查，主要就是因为现在纳入的扩展携带筛查的这个基因呢种类是比较的多，所以几乎是每个个体去检测都可能会发现它有可能是携带1到多个的这种呢携带的这个致病基因的变异。所以呢这时候呢我们再去查他的配偶，就已经是不存在这种说先查的这个人是个阴性，从而配偶没必要查这样的一个情况了。所以呢建议呢是同步筛查。第一呢就是我们可以充分的评估，当一方呢是有致病变异，另外一方面如果有 VLS， 那我们说呢这样子的话实际上是一个中风险我们减少这样的一个中风险。另外呢就是我们如果说是局贯筛查，有可能是在不同的机构去做的，那在不同的机构他们可能采用的方法以及纳入的基因的数量是不一样的，所以说呢势必会漏掉很多的这个有效的这个共同携带这样的一些信息。此外呢，这3个国内的指南呢，我们也有在其他方面的一些共性比如说关于 VOS 的选择，报还是不报？那我们说呢，这个是可以自由选择的，但是要做好知情的同意那如果不报的话，要告知残余的风险。当然呢，报了的时候，我们跟患者解读的时候，同样也要告知残余的风险。此外呢，对高风险的夫妻呢，我们可以给他们提供下一次生育的一个指导，包括产前诊断，也包括 PGT-M。那对于辅助生殖人群来说，因为这个检测是在他们住院之前，并且确实要进行一个辅助生殖，所以我们纳入的这些疾病的话呢，可以更扩展一些，也就是说可以纳入一些表型比较温和的疾病。再一个呢，也提到了不光是在这种呢夫妻中进行这种扩展性的筛查，对一些配子捐赠比如说精子库呢，也可以考虑去做携带者筛查。那携带者筛查对辅助生殖人群的一个意义呢？我们这方面的文章也很多包括早期的，我们可以看到，当在不育的这个中心对这些不育的夫妻来做携带者筛查的时候，我们说呢，至少可能会发现有0.21%的夫妻，他们都携带有相同的这个基因的致病变异，所以这些检测呢的获取结果的获取，最终呢可能会改变这对夫妻的一个临床生育的指导方案。当然，我们看这些数据的时候，也要看到它具体的一个前提比如说这个发生的时间，这个研究进行的时期呢比较的早一些，另外纳入的这个基因的种类呢也比较的少只有117个疾病。所以呢，后面呢，我们随着这个时间的进展，不同的研究呢，可能纳入的疾病是不一样的，那这个数据可能就会有一个很明显的一个变化。另外呢，就是对这个辅助生殖人群做携带者筛查的话呢，也有一些建议尤其是一些重要的一些机构，他们发布的这个联合声明中都提到，那最好是在住院前，或者说在育龄女性的话是在妊娠前进行，这样的话呢，它对受检人的伤害是最小的，而且可以更从容的去选择一些进行一个选择。另外呢，在配子供者呢进行携带筛查之前呢，也应该进行在进行其他筛查之前，也应该先进行一个携带者筛查。这样子的话呢，我们选择的这个供精者可能他的这个精液真正是能做到更加的健康。那中国的话呢，对扩展性携带筛查呢，在
刚过去的2024年6月份呢，也发表了一篇文章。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纳入的数量呢还是比较大的一共有这个3万多例受检者，其中有1半多呢是女性。我们可以看到它的排除标准实际上还是排除了这个辅助生殖的人群，也就是正常的这个育龄人群或者说育龄夫妻去做的。那我们可以看到它是对223个基因进行了一个筛查，也就是纳入的这个基因总量是233个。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下，我们可以看到就是人群和这个基因的数量的这个情况下，我们看看它最终的结果是什么。就是在这里面呢，就是我们可以看到一个大样本的一个研究的话，它的一些比较呢有指导意义的就是我们中国的一个携带者频率的问题，就是最高的这个携带的这个基因还是这个GGB2 基因，这个是一个常染色体耳聋的一个基因。此外呢，就是还有一些呢地中海基因还有一些苯丙酮尿症，还有肝窦状核变性以及呢另外的这个常染色体耳聋。那在这其中呢，大概有1.72%的夫妻呢都属于高危夫妻，也就是说他们同时筛出了同一个基因的致病携带，需要呢进行一个孕前或者是产前的干预，以避免这种严重的出生缺陷的一个发生。总体累计起来的严重的单基因病出生发病率预计的可能发生率呢，大概就是4.35%。这个比例呢，数据呢实际上是远远大于唐氏综合症的。所以也能看出来，在我国来广泛的开展这个多个基因的携带筛查，实际上是有非常重要的一个意义的。那第二部分就介绍一下，在我们中心目前呢是怎样的一个做法。我们呢中心呢是对这种呢来做辅助生殖，包括IVF，包括这个人工受精。夫妻来了以后呢，我们通过初步的病史问诊以及初步的检查，做出了诊断以后呢，我们根据他的这个是否有这种原发性的不明不孕原发性的不孕不育，或者是不明原因的不孕不育，把它分为是或者是否。那如果是这个是的话呢，在我们中心，首先一点就是说，这个纳入的这个基因里面，我们除了大家前面提到的或者关注的是子代的这个常染色体隐性遗传病的发病风险以外，里面还包括了若干就是不孕不育相关的基因。所以我们呢，在这个初步的这个诊断里面呢，把它们分为2类，对这种呢可能会有这种呢不孕不育相关基因的不孕不育相关基因变异的这对夫妻呢，我们呢是建议他去进行一个不孕不育的这个 ECS 的一个检测的那这个检测的话呢，当然这个是一个自愿的一个检测。那对这些呢这个是没有这样子的一个诊断的一些夫妻呢，我们说呢子代的这个评估呢，也会通过跟他进行一个这个 ECS 检测前的一个遗传咨询，了解他们这个人群里面是否有这样子的一个检测的意愿。那这个咨询结束以后呢，那我们相当比例的患者实际上是最终拒绝了做 ECS 的。那这一部分患者呢，我们就根据他的这个临床特点去做他们常规的一个辅助生殖的一个治疗。那选择了做 ECS 的这部分患者的话呢，做完解读做完检测报告以后，我们报告方会给他一个解读。那这个拿到解读报告以后呢，我们临床的医生会跟患者再进行一个后续的一个面对面的一个解读和风险的一个评估。那对这个风险评估的话呢，对有一部分病人，比如说这个原发的不明不孕不孕不育以及不明原因的不孕不育，我们可能就会发现有这方面的一个基因的一个阳性发现。那对这部分患者的话呢，我们就相当于是真正了解了他这个不孕不育的一个真正的一个病因。那这一部分患者的话呢，我们可以避免这种无效的常规的辅助生殖去助孕，然后呢，在他做完检查以后，就给他提供他下一步更准确的或者更有效的一些治疗方法，比如说共精、共卵等等治疗。那对于一些呢没有阳性发现的话呢，我们就根据他后面原来的一个计划去做常规的一个辅助生殖。那对这个检测结果以后呢，如果是低风险的夫妻呢，同样呢也跟这个无阳性发现一样，是做常规的这个辅助生殖治疗。那如果说呢有这种呢高风险的夫妻，就是我们前面所说的同一个基因有这种呢共同的同一个基因都有这种致病的这个携带的时候，我们就转入到在我们的生殖门诊来进行进一步的一个遗传咨询。
那了解他给他提供他下一步住院的一个选择，是去做常规的住院加产前诊断呢，还是说需要去做这种 PGT-M 那如果说呢符合了 PGT-M， 并且呢跟患者沟通以后，他选择了做 PGT-M 的话呢，我们说呢后面通过我们胚胎实验室通过我们实验室的一个前期的准备，包括加细的一个样本的收集，还有一些呢预实验构建单体型，我们再进入到我们的临床环节超促排卵呀、取卵后面大家都很熟悉，就是 PGT-M 的一个流程。我们呢有可用的胚胎以后呢，我们进行一个移植。那如果说呢成功了，我们进行一个常规的孕期随访，以及再加上产前诊断。如果没怀孕的话呢，如果还有可移植的健康的冻存的囊胚，我们进行再一次的解冻移植。那如果没有的话，也会跟他再沟通是否再进行下一个周期的 PGT-M。那如果患者呢最终呢选择了就是拒绝做这个 PGT-M 的话，我们给他进行一个常规的辅助生殖，当然呢也会跟他签署相关的一个风险告知，同时呢也叮嘱他这个怀孕以后尽快去做一个这个单基因病的产前诊断的一些准备工作。所以这个呢，就是目前在我们中心从 PGT 从这个 ECS 从患者来进入医院以后到他走到最后的这个环节，大概的一个具体的一个流程。那这张图呢，就是在我们中心，就是所有来进行辅助生殖的患者呢，我们都会给一个这个遗传疾病筛查或者是检测的告知书。我们把这个在我们中心染色体核心筛查、核心检测也并不是说必查的项目，所以也把它们纳入在一起里面。那在这个呢里面呢，我们会告知他这个检测的意义在哪里以及呢检测的费用所花的时间。以及呢，如果这个没有检测，又会有哪些风险那这些呢，总体跟病人沟通完以后呢，我们还是尊重患者的一个选择，因为这个检测呢，首先呢，我们把它定位不是一个做辅助生殖的一个必查项目，尤其是这个扩展性携带者筛查。其次呢，考虑到费用的问题，我们也没有把它作为一个强制性的一个检测项目。所以把这些了解清楚以后呢，我们会尊重患者的一个选择，由他们自愿的做出来这个选择，去做 ECS 还是不做 ECS 的一个这个决定。然后呢，把他们的决定，尤其是不打算去做 ECS 的这张告知书，我们签字以后，有他们的一个勾选，他们后面他们的一个签名，这张单子我们是要这个保留，然后呢是要纳入档案的。那刚讲了，我们中心是从2022年的3月份开始去做的因为是一个自愿选择的项目。目前呢我们也大概回顾看了一下，在我们所有来做辅助生殖的夫妻当中的话，大概最终决定做 ECS 大概只有15%左右这也是我们中心做到今年11月30号的一个数据的一个总结。我们可以看到，就是每一年不同的年份的它的一个检测的受检的夫妻数然后呢，我们看到这种高风险的夫妻，这个高风险的定义就是隐性遗传病里面夫妻俩有同一个基因的这种致病及可能致病的变异同时携带的以及呢 X 连锁疾病这个 X 染色体连锁的上面里面有这个致病及可能致病以上的评级的一个变异。我们可以看到总的呢一共检测了4012对夫妻，然后呢有这种呢就是就是高风险夫妻的这个一共加起来大概有357对夫妻。那把它分类的话呢，就是大概平均有7.0%，以及有1.9%的夫妻都会有这种高风险的一个发现。那这个呢高风险的话，可能跟前面李教授分享的很多呢，可能数据是不一样的。我们也会考虑到这个问题，就是我们也仔细看了，就是很多的这个文章它的发表，它有一个很重要的前提，就是跟我们不一样的，就是可能纳入的基因种类是不一样的。那在我们中心的话，纳入的这个基因种类呢，一共是5595个基因。那纳入这么多的一个这个依据呢，就是这些基因的变异，或者说我们要检测到它的这些变异点，一旦出现致病性变异的话，它可能都会有表型的。当然，这些表型就是也符合我们刚才说的这个标准，就是里面可能是有一些是很严重的我们也知道有一些呢纳入它的这个基因都是要求是必须是严重致残性的疾病，那里面也有包括很多温和的。
所以说呢，最终呢，我们说呢，来进入到我们做 PGT-M 的就是我们通过高风险的夫妻再进行一个遗传这个咨询，然后决定去做 PGT-M 的，实际上只有占了这个高风险夫妻的24%。那这个24%呢，一个主要的原因就是刚才讲的这个隐性遗传病75%，理论上75%的子代可能是不会发病的，尤其是这个夫妻他是第一次来做辅助生殖，他可能前面也没有这个先证者，所以他对这个危害他并不一定就像有先证者这对的夫妻那样子的强烈所以说呢，他呢可能到时候很多就是还是选择了去做这个常规的辅助生殖。另外一个呢，就是里面呢很多的基因实际上是比较温和的基因，尽管有表型是比较温和的。我们患者跟医生沟通后他觉得这种温和的变异，尽管这个是认为是一种致病变异，但是对他的这个生活是影响比较小，或者说他认为是可以耐受的，所以也可能会选择了去做常规的辅助生殖。所以说呢，总体在我们中心就是大概有24%的这个高风险夫妻最终进行了 PGT-M。那我们医院呢也是陕西省精子库这个所在地，所以我们也前面一些专家指南里面提到的，就是对这种配子呢也供精者包括供卵者也建议去做这个扩展携带筛查。那我们供卵现在没办法做到，目前还没办法做到。现在供精者的话呢，我们也组建了一个很小的这个391名的这个供精者的志愿者的一个 ECS 的数据库。那这个数据库的话，主要是因为这个成本所有的成本都是在我们生殖中心，所以也没办法把它这个扩大的更多，但是也认为是足够了，因为这些供精者他的精子、他的染色体质量，他都这个精子的质量都是达标的，所以我们在去配对的时候我们在做这个供精助孕的这个夫妻里面呢，我们也会给他谈刚才的那个告知书，如果他选择要进一步对供精去进行一个携带者的一个匹配的话呢，我们女方一般是先去做单人的这个 ECS 的，然后他的 ECS 结果出来了以后，我们就会跟我们的这个里面呢去进行一个匹配，选择呢完全错开的这种呢避免这种有共同携带的这种基因的去携带。所以对A 患者来说，这份精子可能对他来说是不匹配的，但是这份精子我们完全它的数据可能会用于下一个患者女性患者，然后呢刚好匹配上。所以总体呢，我们现在呢就是不到400名的这个供精者的这个做了 ECS 的这个库的话呢，我们认为工作中的就已经是足够了。大概就保留这样子的一个动态保留这样子的一个数量。那我们可以看到，就是对这部分人做了以后，可以看到几乎95.14%的患者实际上都有这种呢1类和2类致病基因的一个携带。事实上呢，就是刚刚说的，你纳入的这个基因总数越多，几乎不可能出现空白的，就是什么致病基因都没有携带的情况了。那在这其中呢，我们觉得比较重要一点的就是这种的，还有大概有5.37%的这个供精者呢，实际上它是有这种 AD 和 XL 的一个携带，所以这一部分精子呢，我们说基本上就把它就雪藏起来了，就不能再用了也说明我们在供精者来做这个供精者来进入我们精子库来提供精子标本的时候，尽管我们可能做了精子的化验，做了染色体的化验，甚至呢通过这种呢家族史以及本人的一些体检对他进行了一些筛查，但是远远是不够的，因为有很多的这种表现他可能他来供精的时候并没有发病，或者是他对他的家族史并不是很了解，所以说呢这些呢实际上就是我们对没有开展这种 ECS 的这个精子库，实际上也是一个很重要的参考我们来提供精子标本的时候呢，实际上这一部分的风险呢，实际上是客观存在的之前可能要跟这个接受供精的这个夫妻要进行一个更详细的一个沟通和告知。那总体的话呢，就是在我们中心来做这个夫妻双方的这种呢携带者筛查的话呢，我们发现实际上大概是有9左右的也就是接近10的高风险夫妻。那对这部分夫妻我们也提供了 PGT-M 的技术，所以说呢，它可以很有效的降低这个辅助人群的一个出生缺陷的一个发生率。另外呢，就是这种来寻求辅助生殖的夫妻，他们本身呢就是存在生育障碍的，另外也是一些这个遗传病的一个高风险人群，总体是要跟一般人群比属于一个高风险人群。
所以说呢，我们呢也建议对他们要进行一个扩展性携带筛查。一方面呢，对一部分患者来说，就是来找着他真正不孕不育的一个病因从而对他进行一个更精准的一个治疗。另外一方面呢，我们就期望呢，发现他的这个第一胎出生缺陷的风险并且把这个风险告知患者，提前告知患者，以便他们做一个最佳的生育决策。那后面的话就是我们中心在这个做的过程中的一些病例，我们觉得也很有趣。那这个就是实际上在我们中心来的都是因为不孕不育来的。但是呢，我们问这个病史的过程中呢，我们可能会问到比如说这个女方呢，她有一个复发性流产的病史，另外呢，她有一个鱼鳞病的家族史她本人是患者，她呢到时候爷爷在她父亲这个家族里面呢有很多位这个不同代际的患者。都是鱼鳞病的患者。此外，在女方的这个母亲的这个家系这一边的话，她的姥姥和母亲呢都有这个卵巢癌的一个病史。那我们呢对他们夫妻俩做了这个携带者筛查的一个宣教以后，他们最终选择了做这个携带者筛查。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携带者筛查在我们中心的话呢，就是当然这个数据呢在我们中心开展2年，实际上它是一个动态增加的过程中，因为有很多呢这个基因呢可能还会再进一步加入进来。那这个呢，就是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深度是比较的深的平均的这个深度大概到了516乘，所以为什么叫做这个高精度的？就是我们呢检测的这个检出率还是比较的高的。那最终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在女方呢就发现了一个这个基因的一个是一个显性遗传的，它是一个2类的一个可能致病的一个杂合变异那这个基因的这个杂合变异，它呢就是跟这个鱼鳞病是有关系的。所以说呢，这个患者他之前呢本人还是他的家族当中的成员，只是一个临床诊断。那我们通过做这个检测呢，可能至少是对他本人进行了一个基因方面的一个诊断。此外呢，也在这个次要发现里面也发现了这个 BRCA1 基因，女方呢是有一个可能致病的。这个呢，我们说呢有可能是跟她的这个家族中的一个母亲和姥姥的这个卵巢癌乳腺癌是有一些相关性的。所以对这个病人，我们后续当然会要进行我们的生殖遗传的一个咨询，来告知他的这个后续的一个风险，了解他是否是需要去通过做 PGT-M 去进行一个子代的发病的一个阻断。那这个病例呢，就是他们有这种不良生育史夫妻俩呢来做辅助生殖的时候呢，问病史，他们曾经生育过一个胱氨酸血症的患儿，当时孩子出生很快呢就出现了症状然后呢，这个我们看到他提供的病史就是新生儿惊厥、新生儿感染，然后呢已经怀疑他是有遗传代谢病还有新生儿肺炎。所以新生儿科他们都很有经验既然怀疑了以后，就做了很多的临床的一个检测，包括这个串联质谱的一个检测，可以看到就是这个胱氨酸是显著的一个升高的。所以结合这个临床检测的话呢，就高度怀疑这个孩子呢是一个胱氨酸血症患儿。那我们说呢，这个他们随即就对这个孩子呢进行了一个遗传检测，这个当时是送外面公司去进行了一个全外显子的一个检测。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呢不光是做了孩子的检测，同时也做了一个家系的一个验证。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这个这个基因孩子呢是一个可能致病，是一个杂合的一个变异。那这个变异呢位点呢来自于孩子的父亲。那所以说呢，这个呢就当时就很矛盾，因为从这个疾病呢，它是一个隐性遗传病，按道理的话呢，它只是个杂合子的话呢，它不会发病的。所以说呢，这个夫妻呢来就诊的时候，尽管是来看不孕的时候，也会提到我下一次孩子会不会再发病。我们呢随即给他也再做了这个扩展性携带者这个检测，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夫妻俩实际上通过扩展携带式检测，不光是他的这个父亲呢就是男方呢发现了一个跟他上次第一次检测同样的一个点的变异，同时这个女方呢就是患儿的母亲呢也发现了相同的这个基因呢，它有一个这个外显子的一个杂合的一个缺失，也是一个2类可能致病的。所以呢，我们说就是检测的时候呢，就真正解决了这个家庭中的这个疑惑。实际上，他俩都是同一个基因的一个致病的这个携带，所以子代那个孩子已经去世了，完全有可能就把他俩的这个同样的致病
把他俩的这个致病的这个杂合的变异呢同时遗传了，最终是发病了。所以有时候呢，这个检测的话呢，我们选择去做这个精度高一些的，也就是测序深一些，它不光能看到这个测序里面二代测序里面的一些点的突变，同时还能对一些呢缺失、重复啊，甚至一些这个其他的一些染色体水平的一些呢变异也能进行一个检测，也就是说能发现更多的异常减少它的一个漏诊的这个风险。那这个呢，第三个病例实际上呢，也是我们通过现在详细的询问病史我们现在来生殖中心的就诊的时候，对他的一个这个病史的，尤其是遗传病家族史的这个不良病史的询问都是很仔细的。这个他就是有过这个2次胎儿引产的一个病史，这2次胎儿引产都是在胎儿期做 B 超，发现是脑积水进行了一个引产。我们当然呢，回过头来再看，就是当时问病史的时候，可能没有仔细去问这个引产的胎儿的一个性别。那对他去做了这个检测以后，就发现有一个这样的一个基因，它是一个 X 连锁的然后它有一个杂合的一个变异。那这个呢是一个2类的可能致病的，是来源于女方我们知道 X 连锁的女方呢，往往症状可能会很轻，甚至没有，但是呢，这个变异可能会遗传给子代以后呢，尤其是男性子代以后就会发病。所以说呢，通过做这个检测呢，我们说呢，第一呢，了解了他为什么重复的有这种胎儿这个异常这样的一个经过，同时呢，我们对这个变异也会跟患者有进一步的一个沟通是否下次要去做 PGT-M 来进行一个阻断。那这对夫妻呢也很有特点让我们也印象非常深刻。他们呢是一个不孕因为女方输卵管因素本身是要来做常规的辅助生殖的。那在助孕前的检查里面做了这个ECS 以后呢，结果发现有这样的一个基因，女方呢是一个存合的一个变异那这个存合变异的这个分类呢是一个1类的那这个病是一个什么样的疾病呢？它的表型是什么呢？就是一个血小板无力症。我们知道来做辅助生殖的时候，一个里面很重要的环节就是要去取卵。我们可能大的中心呢都发生过这种取卵中的这个大出血，术中包括术后的大出血，很多时候呢很凶险甚至呢到时候就是患者有生命的危险。所以当这个病人呢，我们做了检测以后呢那知道他有这样子的一个提前知道他有这样的一个风险以后呢，我们跟他进行了一个充分的一个沟通。并且做了充分的准备。我记得我们取卵前是让患者住院，并且呢备了2到3个的这个血小板，通过跟他们专科会诊以后备了血小板。事实上呢，在术中呢确实也发生了这个异于正常的一种出血，我们也把这个血小板输了。总体呢这个情况是比较平稳的。当然这个病例之前呢，我们也发生过这种大出血所以说呢，有时候呢，我们回过头来想，实际上当你不了解这个病人，你只是可能看到他只是个不孕的一个健康的患者，因为你了解到他的身体健康的这个信息是很有限的。实际上去做一些呢有侵入性的一些操作的时候，我们医生，我们的这个医疗机构实际上还是冒了一个很大的一个风险的。那这个病例呢，就是我们这个来做一个原发的不孕，我记得他们是一个原发的不明不孕不明原因的一个不孕，然后最终没有办法来寻求辅助生殖。我们做了这个 ECS 以后，发现女方呢有个这个 TOBB8 的基因的一个复合杂合变异尽管是一个2+3的组合，但是呢，考虑它的一个病史是一个原发的不明原因的不孕，所以我们事先呢跟他进行了一个充分的沟通，提示他呢有可能在辅助生殖的过程中呢可能会出现这个卵子的异常，也就是常规的试管可能是没有办法帮助他生育的。事实上呢，他在后续呢了解了这一点，决定还是要尝试去做辅助生殖。在做试管的过程中呢，就发现了真的是卵子异常，卵泡浆呢都是一些空泡。所以这个呢，我们说呢，就是因为现在呢，这个患者对我们生殖中心要求也很多很高当一个不成功的，尤其是一个你也说不出来原因的这个没有成功的时候，实际上可能是本患者夫妻俩本人的配子以及胚胎发育出了问题。但是如果说呢这个我们没有证据的时候，可能会医生中心可能也都会面临很多的一个压力。相反，我们把这些呢做了以后，尤其是当他是一个明确的是一个患者的时候，我们甚至就可以提前跟他谈，就劝他放弃这种常规的助孕，可能是一个无效的，告诉他可能是无效的。
总体的话呢，做这个扩展性携带的筛查的话呢，我觉得呢，做到现在呢，就是有些这个注意事项，就是我们在申请单，因为我们的检测部门跟我们的临床跟我们的患者它是分开的，他来了解这个患者的信息的话呢，必须是通过我们医生的一个呈现，所以说呢，在申请单上一定要详细的把他的这个临床表现以及家族史呢进行一个很详细的一个呈现。另外一个呢，我们也经常会给我们的医生还有我们的检测部门去说，这个夫妻俩尽管有一些看起来病史是家族史表现是平淡无奇的，但是一定不要忘记他们不孕不育就是他们现在的一个所有人都有的一个表现。那这个不孕不育的话呢，我们说呢，在做针对这个不孕不育的患者来说的话呢，就一定要重视他不孕不育的这个基因的一个筛查。此外呢，就是我们要重视这个检测前后的一个遗传咨询检测前的遗传咨询环节呢，我们应该这个要向受检者要介绍这个携带者筛查的意义。刚才说的大众呢接受度低，主要呢是因为对它的意义并不是很了解。另外呢，我们也要介绍一下我们所做的这项检查具体纳入了多少疾病，以及这些疾病的特点是什么。再一个呢，也要告诉他做了的获益以及它的这个局限。我们呢纳入的再多，并没有把全部的这个致病的基因都纳入进去，所以说呢，它的局限也要告诉他。此外呢，就是即便是报告呢可能提示是一个阴性的结果，但是仍然有可能会有残余的风险。这些残余的风险有可能跟 VOS 有关系，也有可能跟我们没纳入的这些基因都有关系。所以说呢，在当前的阶段呢，并没有办法做到非常准确的完全的一个评估。那在这个遗传检测结果出来了以后呢，我们要针对患者花了这份钱，要对他也要进行一个遗传后的一个检测后的一个遗传咨询，告诉他检测的这个结果是什么，对应的这个疾病以及表型的这些信息，以及呢这个子代遗传的风险以及发病的风险，如果有发病的风险，后续有哪些遗传的这个临床的一个建议。那如果说是阴性，也应该告诉他的残余风险。那阳性结果的话呢，生育选择是按照我们的这个原则呢是自愿的，你可以选择做常规的辅助生殖，也可以选择做 PGT-M。另外呢，我们也要告诉患者，大量的 VOS 它实际上是有时效性的，可能现在是 VOS，可能现在呢是一个可能致病但是呢，随着这个证据等级的一个变化，可能呢后续会发生一些改变的。此外呢，我们知道这个基因的话，它是在有血缘关系的这个家族里面，它是有相互的一个遗传的关系的。所以说呢，我们也要鼓励有一些阳性发现的患者呢，他有生育需求的一些近亲属，也来分享他们的一个检测的信息，也来做相关的一个检测。总体的话呢 ，ECS 的一个价值和它的一些不足，我觉得做到现在都是很明显的。它的最主要的一个价值，对我们辅助生殖来说的话，生殖中心来说，就是来帮助患者阻断了他首次生育一个缺陷儿。我们以前的这个老的模式呢，经常是一个先证者出生了，孩子出生了，夫妻俩呢这个压力很大，然后呢带着孩子，或者说呢来寻求生殖中心来寻求他下一胎不要再发生这样子的事情。但是我们现在的价值呢，就是让他在第一次怀孕的时候就能来帮助他来阻断。第二呢，就是真正做到了这个精准的治疗，尤其是对一部分的这种不孕不育的基因出了问题导致的不孕不育，我们做到了精准的一个整合疗。再一个呢，就是降低了我们助孕的一个风险一些操作中的风险。刚才讲的那个血小板血小板无力症，当然还有一些可能通过做这个检测发现他实际上呢可能是个马凡综合症的患者，但是在你跟他有限的沟通的时间段内，你可能只看到外表是一个正常人，你不知道他住院的时候实际上有很多的生育过程中有很多的风险。那当然呢，也有不足是很突出的，尤其是现阶段有大量的 VOS 这些 VOS 呢是有潜在的风险。我们要看我们的大夫呢是怎么去跟患者去理解这个 VOS， 以及这个患者呢去怎么理解这个 VOS。 所以说对他的这个解读呢，实际上并不完全把它只作为一个依据一概而过这个目前呢是低风险，达不到做3代试管也就可以过去的。此外呢，这个解读的也需要提升，不管是它的形式还是它的质量。我自己的一些考量呢，就是我们现在呢检测部门出的这个报告单，我们可能会看到这个基因甚至到时候完了夫妻俩都有这样的一些致病的变异把它属于高风险人群，后面会有对它的一个表型的一个描述。但实际上我们也知道，同一个基因它不同的位点它可能的这些表型呢，它实际上是有一个多或少
以及它有这个程度轻和重这样的一些区别的。所以当你在这个解读里面都把它最典型的、最完全的这个形式表现出来的时候，都提供出来的时候，实际上我觉得对患者来说是不太公平的，无形中增加了他们很多的思想压力。此外呢，就是我们从这个 E4S 来走到PGT-M 的时候，实际上也是有些困难。刚讲了，以前的这个模式里面是有先证者的，现在我们想把它第一胎呢就来去阻断的话呢，往往很多没有先证者，它往上的这个家系成员可能也会不够，所以这个也是一个很大的困扰。当然，现在随着一些技术的进展，我们可能也这个纳入3代测序来构建单体型来进一步解决这个问题，但总体也相应的增加了整个 PGT-M 的一个这个花费，所以这个呢为什么转化率比较的低一些？实际上对有些病人他只是没表现出来，实际上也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因素。我们也希望以后随着技术的进步和这个在这个临床中的一个更深入的一个融合，同时也随着这个价钱的降低，我们有更多的患者能从这些技术中来获益。那这就是我今天跟大家分享的内容，谢谢大家。单基因遗传病呢，是我们出生缺陷中非常重要的组成部分。那么在我们出生缺陷中，大概22.2%是单基因遗传病。那么我们对于出生缺陷的防控中肯定是不能忽视单基因遗传病的防控。那么单基因遗传病呢，它其实从遗传模式上来说，我们最常见的包括常染色体显性、常染色体隐性包括 X 连锁显性和 X 连锁隐性那么其实针对不同的遗传模式，其实我们是有不同的应对方案的比如说对于常染色体显性和 X 染色体显性的这些遗传病来说，那么往往这些家庭它是有家族史的。那么对于这部分的病人呢，有家族遗传病史，那我们首先肯定要进行诊断性的检测。那么现在我们常用的，比如说全 Y 甚至现在全基因组然后我们对于这些病人诊断性检测之后，可以针对他相应的一些这些遗传病进行后续针对性的这个预防。那么还有一些遗传病，它可能没有家族史，那么它是以散发为主，那么主要是新发突变。那么其实现在在我们临床上，我们基于无创单病，包括我们现在在产前诊断中我们用的产前全 Y，其实对于新发突变也能起到很好的这个预防。所以呢，单基因病的携带筛查，我们目标呢是另外2种遗传病主要是常染色体隐性遗传病和 X 连锁隐性遗传病。那么这2种模式呢，它因为是隐性遗传，所以夫妻双方都是正常的携带人群那么往往是出生了一个像刚才白教授提到的，可能有了先证者之后才反过去再检测，发现这样的一个家庭是一个高风险。那么携带的筛查呢，其实我们就是能够提前预知出来有哪些家庭是存在这种常染色体隐性或者 X 连锁隐性的这种高风险的这样的一个夫妇。所以携带筛查呢，它是预防常染色体隐性遗传和 X 连锁隐性遗传病的一个非常有效的手段。那么检测的对象呢，主要是我们的育龄夫妇，目的呢就是为了提供这个生育风险的评估和指导。那么从检测时机上来说，我们可以在孕前，比如说我们辅助生殖人群，可能更多的是在孕前进行检测。那我们现在因为我们妇产科医院他们还有很多产科的人群，那么可能在孕前没有进行检测，那么孕早期也是进行携带筛查非常好的这样的一个时机。那么前面各位教授也提到了我们其实对于携带筛查这样的一个检测技术，我们都已经认识到它的重要性。那么有一系列的指南发表，那么在2024年，我国呢也发表了3篇相关的一个专家共识我就不再展开。那么要提到的一点就是2021年这个 ACMG 的这样的一个指南呢，它对于我们筛选的疾病，它其实是有一些推荐的。那么前面教授也有提到，我们目前推荐进行第3层级的筛查，也就是基因携带率大于100%那么当然推荐是所有的这个怀孕和计划怀孕的人都进行相应的一些筛查。那么这是推荐的相应的113个基因。那么后续呢，我也有一个我们目前在进行的 panel 跟这个 panel 的一个对比。那么这是我们医院目前在做的单基因病携带者筛查项目，我们一共有3个层级。第一个层级呢，就是一个单病种的，就是针对 SMA 这样一个单个疾病的筛查。那我们主要是，那么这个单病的筛查主要是在产科在做。那么在孕16周的时候呢，我们是可以先筛女方，但是如果是16周或者是孕周再大的话，我们一般建议是夫妻双方进行同时筛查。那么还有一个中等疾病的 panel， 我们大概是155种那么它包含了地贫，当然还有另外的其他140多个基因相应的一些筛查。那么我们也是主要对于产科，当然也是有一些孕前的夫妻提供这样的一个检测项目另外呢，就是我们也是从今年刚刚开始开展的，就是一个大于400种的亚洲人群常见的单基因病的携带者筛查。那么我们这样的一个筛查呢，主要是面对辅助生殖人群，那么它检测的病种呢就会更多一点。当然因为要给临床医生提供相应的一些检测的参考，我们
相当于是从上到下，我们是逐渐这种包含的因为这样子的话，方便于患者以及临床医生进行相应的选择。那我接下来就把我们这3种相应的筛查的项目，在我们临床的开展的情况，给大家进行一些分享。那么首先对于 SMA 的这个单病种的筛查呢，我们是从22年8月份开始，那么这是我们相应的一些检测的量其实从我们最开始之后，那么在随着临床包括患者对这个疾病的认知，尤其是 SMA 这样一个单心病尤其是前面那个医保的灵魂砍价，所以公众对它的认知程度还是比较高的。所以我们从22年8月开始，目前为止总共进行了大概6300多例的检测。那么在这其中，阳性例数呢是101例其实跟文献报道的阳性率大概是差不多的1.6%。那我们这样的一个检测呢是序贯筛查为主，我们先筛女方，那么阳性的话再筛男方。那么在这6300多例检测中，我们已经捞到了双阳的夫妻2对。那么在这2对夫妻呢，我们都进行了产前诊断，因为都是孕妇做的。那么其中1对呢，正好提示这个胎儿是 SMA 的患儿，也是我们今年的一个病例。那么这个家庭后续选择了引产，那么目前已经在我们中心进入了这个后续的 PGT 的流程。那么我们另外进行的一个就是相当于是中等疾病的一个扩展性携带筛查呢，包含了是155种的这样的遗传病。那么目标人群呢，包括孕前和产前的人群。那么筛查的模式呢，在孕前我们因为患者更多的是考虑这种经济的效益，所以他是选择序贯会比较多。但如果她已经怀孕了，那么14周之前我们也可以先序贯，但如果14周之后，我们是建议夫妻同筛的。我们目前的报告周期呢是3周。那么这样一个检测呢，我们是从2019年开始在我们医院开始实施。那么最开始呢是一个外送的模式那么随着我们这个整个的这个实验室平台以及我们对于数据解读的这样的一个团队的建设，我们在24年6月份的时候把这样的一个项目完全实现了本地化目前我们这样的一个整个的湿实验和干实验，目前全部是由我们自己的同事来分析完成。那么我们对我们从2019年开始到去年年底的这个检测量也进行了一个统计。在整个的这4年中，我们一共检测了6298个个体，来自4420个家庭。那么其实从这个数字中也可以看出来，我们其实有很多是序贯筛查的这样的一个模式，并没有一开始都是夫妻对的同筛。那么这也是检测量的这样的一个趋势，也可以看到是一个逐年上升的这样的一个趋势。那么在这其中肯定是女性居多，那么也有男性的大概占到34%。那么整个的这个年龄的比例呢，其实就是我们的生育年龄的比例集中在这个30到35以及35到40岁这样的一个年龄段。另外我们其中其实序贯筛查的比例是比较高的，大概79%是选择了序贯筛查，那么夫妻同筛呢只占其中的20%。另外就是我们孕前和这个怀孕的筛查大概是一半一半这样的一个比例。那么从单个变异的携带率的情况，我们因为100多个基因，所以我们整体的阳性率是42.4%，其实跟刚才李婷教授分享的那个数据也是大概比较一致的。那么大概是每个人平均携带0.54个致病变异那么看看这些个体它携带的这些变异的情况，我们也发现大部分的个体是携带1个P 或 LP 的变异，那么但是也有18.6%的携带2种，也有3.8%携带3种，然后甚至有一些个体它是携带了4种的这个变异。那么比较常见的也是跟文献报道的是一致的，像 JJB2 的109、235、DOC 和 JLC 的1901当然还有这个地频，还有 SMA 等等的这些是排名前10的这些变异。那么我们其实也非常关注因为我们是以序贯筛查为主，所以我们非常关注，如果夫妻他选择了序贯筛查，那么首先筛查的这个配偶他如果是个阳性的话，他后续配偶的后续筛查率，那么根据我们的数据提示呢，大概是65.6%。我们也看了一下，就是我们首先出的这份报告，它报告的这个位点的个数是不是会影响到他配偶后续配合筛查的这样的一个意愿？那么是有相应的这些趋势的，有一个大概的趋势，但是不是特别明显。那么如果一开始比如说这个个体携带4个变异，那可能他配偶后续配合筛查的这样的几率会更高一些。那么从基因的层面上来说，因为前面提到了 ACMG 2021年的这个指南呢，它这个第3层级的筛查其实是推荐携带率100%的那些基因都要进行筛查。那么它推荐了有100多个基因。那么在我们这100多个基因里面，根据我们的数据，那么 GCR 就是这个基因携带率在200%以上的呢是只有22个，那么其中50%以上的6个，然后介于50到100之间的是5个，那么100到200之间的是11个。那么这是这个排名前20位的这些基因的这些情况。
那么从这个高风险夫妻对，其实我们的携带筛查目标就是为了筛查出来这个高风险的夫妻因为前面这个白教授其实也提到了，因为他们用临床前外5000多个基因，每个人基本90%多，我们甚至如果基因再扩展的话，每个人都是携带者，所以携带者其实不是我们的目标，我们目标呢就是为了筛查出高风险的夫妻。那在我们的这样的一个100多种基因的这样一个 panel 的筛查的情况下，我们一共筛查出来98对高风险夫妻，那么比例呢大概是2.22%。那么在这其中，常卵性的隐性遗传是有83对 ，X 连锁隐性遗传是有15对。那么这是相应的基因的情况。因为我刚才听到白教授提到他们的阳性率，就是高风险夫妻对的这个阳性率达到了8.9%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非常高的一个数字。我也非常想请教白教授，大概是就是分布在哪些基因上面？因为这对我们之后的一些 panel 的选择呀，甚至我们基因的这些选择都是有非常重要的意义的。那么在我们这98对高风险夫妻中，我们大概有一半53%，它其实都是 JJB2 基因相关的耳聋，而在这其中，我后面会提到，大概有大部分都是109相关的。那么其他常见的呢，包括地贫、SMA，那么 PKU，还有这个 SRC26A4 相关的耳聋，那么大概占每个都有4对高风险夫妻。那么 X 连锁隐性遗传病呢，我们最常见的是 DMD。那么对于这些高风险夫妻，我们也进行了后续的随访。那么一共98对中，我们对其中的80%，也就是80对，我们进行了后续成功的随访。那么在这80对中，有23对，我们在做这个携带筛查的时候呢，它是属于孕前的状态，也就是怀孕之前。那么在这其中有22对是选择了 PGT-M，所以我们的这个转化率相对来说还是可以的。那么1对是选择了自然妊娠，另外有57对，它做检测的时候已经是怀孕了。那么在这其中有66.7%。它都做了后续的产前诊断，那么产前诊断我们也检测到了这个4例换耳，那么有3例是终止妊娠，1例呢，它虽然知道这个小朋友这样的一个情况，但是他还是选择了继续妊娠，因为还是有一些相应的干预手段的。那么我们也对这个孕中包括这个孕前他没有选择相关行动的这些高风险夫妻进行了分析，我们发现这一共20对没有进行后续的 PGT 也好，或者产前诊断也好，但是这些夫妻中大概有80%，也就是16对都是携带这个 C109的这个变异。因为其实我们做携带筛查，这个 GGB2 109的这个变异是我们绕不开的一个话题，就是这样的一个位点到底是不是要报告出来，以及报告出来如果夫妻双阳要不要进行干预，都是大家一直在讨论的这样的一个热点。那我们把我们这些相应的一些夫妻的情况也进行了分析。我们在整个的这些数据中，我们有37对是这个109的这个夫妻双阳的夫妻，我们成功随访到其中的29对。那么在这其中，大概是40%，他们选择进行了 PGT-M 或者是产前诊断。有16对呢，他们经过那个遗传咨询之后是拒绝了后续干预，因为毕竟它的外显率相对来说还是比较低的，而且哪怕他出生之后就外显耳聋，其实也有非常好的干预手段。所以对于这个 ECS 中是不是要报告这样一个低外显率的变异，我觉得是要有待于大家进一步讨论的。那么在前2年的时候，我们上海的几家中心对这个问题也有进行过相应的沟通。目前呢，我们大部分的中心都是会选择报告这样的一个位点的。尤其是我想我们今天的主题是辅助生殖人群。因为我们辅助生殖的人群呢，它毕竟是一个孕前的这样的一个状态。那么基于我们携带筛查的目的呢，是最大限度的降低残孕风险或者是避免相应的一些这个可能性。我们目前是建议大家常规向患者报告该变异的。但是后续的这个遗传咨询其实是非常非常关键的。不好意思，我有一点感冒。然后另外，我们对于这个不同 panel 的这个检测效能也进行了一个分析。我们在整个的这个155个基因的 panel，其实是147个基因中，大概有139个是这个常卵性的隐性遗传的致病基因。那我们这6000多例样本有132个基因是存在致病或可能致病的变异。那我们根据这个基因在我们这样的一个人群的携带率，我们发现如果我们筛查11个基因、22个基因和41个基因其实是分别可以筛查出来53.5%、67.9%和81.3%的这样的变异。那么对于高风险夫妻的检出率呢，其实我们筛查11个基因，其实已经实现了大概90%的 ARC 的这个检出。那么我们如果到达了这个41个基因，我们所有的 ARC 都是可以检出来的。
其实从这个图上也可以看出来，其实我们把这个基因的数目再往上扩大，对于高风险夫妻的这个检出的增加其实是比较有限的。那么对于 X 连锁的这10个基因呢，我们有5个是检出了致病或可能致病的变异，当然我们的这个人群的数量还是比较少的。我们发现筛查2个和5个基因呢，也是可以分别识别出其中的66.7%和100%的变异和这个对应的这个高风险夫妻。那么也是提示，就是少数的具有比较高的这个基因携带率的这个基因，其实是贡献了大部分的携带率以及高风险夫妻的这样的一个比例的。我们把我们的这个基因 list 其实跟2021年 ACMG 推荐的这97个 A2 基因还有16个 XL2 的基因也进行了分析。我们发现因为这个 panel 毕竟是当时设计的它是比较早的，所以它只包含了97个 A2 基因中的49个。和16个 XL2 基因中的5个，当然这一方面可能也是由于群体差异的原因，因为我们整体的数据是变异携带率是42.4%，那么有一篇文献呢，它是基于 NOMA 的数据库全外的数据分析了415个基因的这种泛种流的这个泛种族的这个 panel， 那么我们100多个基因的 panel 其实是高于了它这400多个基因的这样的一个 panel 当然也是提示我们的这样一个 panel 可能还是也要进一步的更新的。所以基于这样的一个考虑呢，我们对于辅助生殖人群，目前我们的这个 panel 是进行了进一步的扩大为什么要对辅助生殖人群这个 panel 我们可能要相比于普通的这个产科的人群要进一步扩大呢？因为不孕不育的人群本身它就是一个出生缺陷风险比较高的这样的一个人群。那么大概有15%到30%的男性不育，还有10%的女性不孕，它是由遗传学异常导致的。所以对于辅助生殖人群，我们其实是要尤其重视它的遗传检测的那目前在辅助生殖人群中，我们能常用的遗传检测呢，包括我们就是染色体核心分析，我们检测夫妻双方是不是有结构的异常，或者是平衡异位罗氏异位的携带当然包括我们的扩展性的携带筛查，以及针对特定表型的我们比如说这个诊断性的测试都是在各大中心已经开始逐渐的开展起来。那么通过这些遗传检测呢，我们一方面可以明确相应的，如果它是有一些表型，可以明确它的病因，减少不必要的治疗或者改变治疗策略。同时呢，也能够阻断它相应的不孕不育和出生缺陷的这个垂直传递所以相比孕期，因为辅助生殖它的检测范围是可以进行适当扩展的，它不像已经怀孕了，我孕周是一天天在长大，就是小孩在肚子里是一天天长大的，所以我的这个报告的周期什么等等要求是没有怀孕的时候那么高，所以整个的我的窗口期是比较长的，而且我们其实在不孕不育人群中有一些特殊疾病的筛查，我们也是不能忽视的比如说这个催 X 综合征，因为有很多的女性她其实是一个前突变的携带者，但她表现为卵巢早衰，而卵巢早衰呢是我们女性不孕过来做辅助生殖占很大的一个比例的这样的一个人群。所以目前我们对于辅助生殖人群呢，有一个相应的检测项目呢，是大于400种疾病的协筛。我们比较推荐的是夫妻同筛，因为根据我们目前有限的数据提示当然也是结合文献的数据，那么对于我们400种疾病的这样的一个协筛，单阳的比例已经超过了70%到80%，也就是说，哪怕他进行序贯的测试，那么后续配偶也有70-80%的几率是要进行后续的检测的。那从这个节省时间的角度，还不如直接进行夫妻的同筛。那么我们这样的一个项目的报告周期大概是3到4周。我们的检测方式呢是直接是这个全外显子组测序，就是2万个基因的检测虽然我们分析的话，只分析报告其中的我们的这个400多种疾病对应的这个基因当然我们对于特殊基因，我们还进行了一些单独的检测。那么分析的报告范围呢是445个基因相关的这个502种中国人群高发的遗传病它们对应的基因的这个编码区还有9个的 CNV 区域以及一些特殊变异类型包括这个线粒体耳聋的检测以及性染色体异常的检测。另外就像催 X 和这个 CH7YP21A2，我们也是用特殊的方法补充到这样一个 panel 里面进行了检测。那么在分析的时候，除了对于这个445个基因携带者的情况进行分析之外，我们也会针对家庭的这个男性不育和女性不孕相关的基因的变异同步进行分析。那么这个项目呢，其实是从2024年5月在我们中心开展
其实整个今年我们做的样本例数还是比较有限的主要是因为我们是想把它一个本地化的检测，同时我们是想实现这个双流程的这样的一个分析，所以前期的这个预实验呀，以及等等各方面的准备其实是进行了比较长的时间。那我们也非常希望在25年我们能够在临床包括这个病人的这个推广度能够会更高一点，希望我们能够拿到更多的相应的一个数据。那么整体上来说，我们这96例样本阳性率是67.7%，那么是已经高于我们115种疾病相应的40多的这个阳性率。那么在这其中，我们检测到了双阳夫妇是4对，X 连锁阳性的是有2个人。那么这是我们检测到了双阳夫妇的情况我们也可以看到，其实大部分还是 JJB2，那么有109，然后109和另外一个位点然后也有不是109的，像这个571和235D5的这种双阳。那么值得一提的，就像因为我们是一个基于全外的这样的一个 panel， 所以单个外显子的这种缺失，其实我们也是可以进行相应的检测的那么对于一些特殊的这个 FMR1 基因呢，我们也是有一些其他的特殊的方法进行检测，所以我们也检测到了一个中间型的携带者的情况。那么接下来呢，我通过几个相应的一些病例，那么把我们目前遇到的可能一些相关的问题跟大家进行分享交流。那么第一个呢，其实这个病人他也是有一个先证者的，那么他前胎呢是有一个白化病的这样的一个患儿，那么他来到我们做这个 ECS 之前，他已经做了一个全外了，那么提示这个先证者携带这个 SLC45A2的符合杂合的变异，是能够解释这个患儿的这个表型的那么这个家庭呢，他为了进一步的降低风险，所以他也做了这个携带者筛查，但是携带筛查女方这个位点是明确的报告出来了，但是男方呢，它是一个阴性的报告。那我们进行回顾性分析，发现为什么男方这样的一个变异没有报告出来是因为这样的它是一个错异突变。那么错异突变呢，其实我们在评级的时候我们对于错异突变的评级其实是比较困难的。如果文献中没有报道，或者报道比较有限，我们很难把一个错异突变直接评到 P 和 LP。那如果我们有一个先证者，那么根据 ACMG 的指南，我们像这种 PM3的证据包括 PP4的证据等等，我们都是可以用上的。但如果我们没有他这样先证者的情况，我们也不知道他的家族史，那么如果只是一个正常的这个夫妻，他去做了携带者筛查，那么这样的一个报告，这样的一个变异是非常容易被就是遗漏的。所以其实这个 ECS 检测前后的遗传咨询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刚才白教授其实也有提到VUS 的这个致病性评级其实是随着这个时间的发展是在逐渐的变化的那么我们什么样的一个 VUS 是要报告出来那其实我们现在别管是携带筛查也好，还是这个全外也好VUS 呢都是我们面临的一个非常让临床包括我们实验室困惑的这样一个问题那么我们呢，其实也是根据我们自己的临床实践，我们有一些思考就是因为VUS 其实跟 VUS 还是不一样的。我们目前呢是建议至少要达到这个，就是它的各个评分达上来，能到4分以上的 VUS， 我们可以考虑报告出来。为什么要定这样的一个限制因为比如说我们现在在做全外，或者是我们用全外的这样的一个检测，虽然只分析其中的部分基因，但是我们会发现其实里面还是有很多像一些变异的，比如一个变异它有一个低频的情况，另外呢它软件还是预测有害。那这样的情况下，我们可以如果初步的加分是一个2分，那么这样的变异我们是建议不报告出来的当然，对于 PP3 这条证据的使用，ACMG 的指南、ClinGene 的指南，它其实是有一些进行优化的。比如说，它如果 ReO 值已经达到了0.9几，那么甚至 PP3 可以升到 strong 的这样一个级别。那这样的情况下，这样的一个变异，如果你轻易的升到 strong，它就是一个5分了，那就离这个 LP 已经很近了，但是对于这样的一个变异，我们还是建议大家就是不要轻易的把这样的一个变异只根据低频以及预测有害的这2条证据把它打成 LP， 因为这样子的话会导致非常多的这种 VUS 的爆出。另外呢一个就是我们除了这个低频和这个预测有害的情况，那么还有一些基因呢，它可能就是机制就是错异突变致病，它可能还能用个 PP2 的证据。那这样的一个情况下如果没有非常明确的文献的支持，我们也是不建议报告出来的还有一条证据呢是这个 PM1 这条证据，就是关键结构域。那么如果我们用一些在线的网站有很多它会自动的会给到一条 PM1 的这样的一个证据，但是对于这条证据的使用呢，我们也是建议大家谨慎使用，不要轻易的把 PM1 这条证据给
一个可能没有报道过，或者是致病性并不是特别明确的这个变异，轻易来使用。那么对于 VUS 这个变异的爆出呢，我们为什么会建议大家进行夫妻同筛？因为这样的情况下，我们其实是一方面可以降低我们可报告的 VUS 的这样的一个范围，因为只有一方夫妻他检测到了在这个基因上 P 和 LP 的变异，我们才会对另外一方他的这个 VUS 的变异再进行更仔细的这个检测和分析那如果就是如果一方先做了一个这个序贯的检测，那么可能我们没有那么多的精力，从我们临床实验室的角度来说，没有那么多的精力把这些 VUS 的变异一个个的进行相应的一些查询。当然，如果我们经过分析之后，我们选择报告出来 VUS，我们肯定要给患者一个出口。那么这样的情况下，根据我们中心目前的经验呢，就是如果一方是 P 和 LP，另外一方是 VUS，我们可以进行这个 MDT 或者是伦理讨论之后那么看看这个家庭是不是可以给他提供相应的一些 PGT 的检测。当然，往往我们通过的这些病例呢，都是这个 VUS 还是非常偏向于这个致病或可能致病的，我们还是有比较大的信心，只是目前可能就是缺了那么一点点证据。当然，对于这种 VUS 的爆出，如果她是已经怀孕了之后过来做的这个ECS，我们在产前的情况下，我们还是建议谨慎爆出的。那么在这种情况下，我们可能也要结合胎儿的表型等等情况，以及她的现在孕周的情况，来选择是不是要报告出来这样的一个 VUS。那么第二个病例呢，其实跟第一个病例是类似的那么它也是有一个先证者，那么它是一个肝窦状核变性的情况。那么之前呢，也是进行了 TrialWise 的检测，那么有一个 ATP7B 的杂合变异是母源性的，然后另外还有一个单个万形子缺失是遗传自父亲的这样的一个复合杂合的情况。那么他也是做了一个 ECS 的检测，那么他因为做的比较早，所以当时呢这个女方的这个变异是做出来了，但是男方呢是出了一个阴性的报告，因为单个外显子的缺失，他如果基于他们的这些检测，可能不在他常规的一个报告范围，所以这也是一个 ECS 容易会漏诊的这样的一个情况。那么这两个病例呢，其实都是提示我们做了 ECS 之后如果出具了是一个阴性的报告，那么残余风险是不容忽视的。那么残余风险它的一个主要原因呢，一个就是我们检测的这个基因范围，因为我们不是所有的基因都检测的；另外就是我们并不是所有导致这个疾病的基因都是已知的。当然，更重要的就是这个变异呢，它可能超出了我们现在在做的这个 ECS panel 的检测范围，或者是超过了基于2代测序的 ECS 的这个检测能力。另外一点呢，就是这个变异虽然我们检测到了，但是它的致病性评级目前只能是一个 VUS，那么所以呢它是没有报告出来的。但是 VUS 的变异，它其实后续是有可能进一步升级到 P 或 LP 的，所以这也提示我们对于携带者筛查检测前后的遗传咨询是非常非常重要的，这是保护我们自己以及给病人一个非常好的指导的非常关键的这样的一个步骤。另外第三个病例呢，也是我们中心的一个实际的案例。那这个病例呢，是在我们中心就是做了 PGT。那么他因为是外地的病人，所以他就回外地去就是这个分娩了。但是出生之后呢，他做了这个新生儿的筛查，那么给我们医生在线发过来了这样的一个情况。他说他这个小孩呢，可能怀疑是一个 PKU，他想不通，他做了3代，为什么还是这样？那我当时收到我们医生的这样的一个这个微信呢，我还是比较紧张的，所以我们马上把这个情况进行了回顾。我们发现这个家庭呢，他其实是因为之前有一个癫痫的患儿，那么有一个EF2B2 这样基因的一个复合杂合变异。那么这个变异引起的这个疾病呢，它其实是一个遗传性的神经系统的疾病，那么有非常多的相应的一些表型。而且这两个变异呢，都是明确的致病性变异所以这个家庭呢，在我们中心是针对这样的一个基因的2个位点进行了相应的一个 PGT 的检测。那我们在报告中也非常明确的写出来，我们只针对这个基因的上下球位点进行检测，是不能排除其他的遗传病的所以呢，从我们的检测的角度是没有问题的，但是我们仍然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可惜的这个病例那我们有没有可能在这个家庭中，我们在做 PGT 的时候，能不能避免这样的一个情况呢？其实我们还是有可能的，因为如果我们当时对这个家庭做了这个夫妻双方的携带者筛查
查，因为 PH 这个基因 PKU 嘛，我想所有的 panel 只要是这种扩展性携带筛查，应该都是包含的。那我们也把他们的数据进行了相应的分析，因为这个家庭他是做了这个1家3口的这个全外显子组测序的，那我们发现这个确实父亲和母亲就是男方和女方都有这个基因的这个杂合变异，而且都是能够达到致病的变异，而且比较巧的就是这个先证者呢，他爸爸妈妈这2个变异都没有给这个先证者，那么这个先证者呢，他就是没有 PAH 这样的一个情况。那我觉得这也是可以理解的，因为这个全外呢，尤其像这种 trial-wise 呢，我们其实是表型驱动性的分析，而且我们是以先证者为核心进行分析的。那么这个先证者2个位点都没有携带他没有报告出来这样的一个情况是完全可以理解的，而且这也是我们临床普遍遇到的这样的一个现象。所以这块呢，我们就提到了一个问题就是因为现在我们各个生殖中心做这个PGT-M 的病例也是越来越多了。那么这些病例呢，可能是在我们自己的中心做了这个诊断性测试，发现了这样的一个异常，也有可能是在其他的中心或者第三方的检测机构他检测到了他先证者的原因，那么他就要求拿着报告过来，要求我们来给他进行这个3代试管那么这样的一个情况，他已经做了全外了，那么夫妻双方是不是还需要做携带的筛查呢？那我们也根据我们自己的数据进行了统计。那在我们前面提到的这6000多例样本，4000多个家庭中，我们有115个家庭，它是有明确的这个单基因病家族史或者不良生育史的。那我们在整个的这些家庭中，我们有在4个家庭，大概是3.5%的比例，我们额外检出了第2种的遗传病那么我们也可以具体的来看一下，像这个家庭它本身是因为有一个这个新发变异的这个情况导致的先证者的异常。那么因为新发变异嘛，它其实是可以做自然怀孕的。当然这个家庭呢，它是因为高龄的情况，它是要做 PGT-A， 但是我们通过协筛发现夫妻双方都是109的这个携带者。那么这个家庭呢，也是一个 de novo 变异导致的情况。那么像后边这2个家庭呢，是因为这个夫妻双方中的一方，它是一个常染CD显性遗传病的这样的一个个体，所以它是本身要对这个常染 CD 显性的这个基因进行干预的。那么通过携带筛查也发现像 SMA 的这种高风险，以及这个也是 JJB2 的高风险的情况。所以这些家庭都是因为做了这个 ECS， 从原来的自然妊娠 PGT-A 改为了这个增加了 PGT-M， 或者是原来虽然是做 PGT-M 的，但是由干预1种遗传病改成了干预2种遗传病。所以如果我们遇到这样的一个情况，就是这个家庭他已经有了明确的这个某种单基因遗传病的家族史，或者是已经明确诊断了某种单基因遗传病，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如果既往的这个分析中没有针对携带者筛查进行专门的分析，其实携带者筛查还是能够有比较好的获益的。所以我们也根据我们自己的这个数据我们看看我们就是利用全外的数据，我们到底能捞出来多少跟表型无关的这种夫妻的协筛的阳性因为我们现在这个产前的全外是做的越来越多了。那么产前全外呢，其实主要是针对这个结构异常的胎儿那么因为结构异常胎儿呢，很多夫妻他会选择终止妊娠，或者是就是会有其他的，或者他可能怀孕的过程中就会出现胎停等等情况，都会面临再生育的问题。所以我们中心在做这个全外显子组测序的这个同时，我们也会考虑到这个患者他再生育的这样的一个需求，我们会同时分析这个虽然跟胎儿的这个表型没有关系从这个携带者筛查的角度进行相应的分析。那我们也做了一些相应的尝试，我们有747个这个结构异常的胎儿做的1家3口的全外。那么在这其中跟胎儿结构异常没有关系，但是夫妻双阳或者是女方 XR 阳性的这种携带的情况，我们一共检测到了23对，整体的比例其实也不低的，大概是3.08%。那么在这其中有 JJB2 当然也是大概占到1半的比例，那么其他的10对。那我们在做这样的一个分析的时候呢，因为我们为了跟我们的携带者筛查保持一致，所以我们还是做的是100多种的。那么后续呢，我们也会把它进一步扩展到400多种，甚至进一步扩展，然后看看是不是能够检测到更多的这种高风险的夫妻。但是我们在做的过程中，其实也面临着相应的问题因为我们虽然在做这样的尝试但是我们并没有把这样的一个检测列到我们的知情同意书，或者明确的告知患者我们会进行相应的一个分析因为还是存在非常多的问题。首先就是我们分析和报告的基因范围这个其实不是特别好确定的另外呢，就是基因的范围哪怕确定下来，我们检测的变异的这个范围也是不是特别好确定的。因为如果你列到知情同意书里面，就明确的告知你这样的一个检测其实是要
附带着携带筛查的功能。那么我们在进行分析的时候，难免会漏掉一些变异啊，就是我觉得这是大家都会面临的问题。那其实这有赖于一个非常好的数据库，如果我们能够不只是定基因，我们能够定位点的话，就会更好。当然，我们可能这个还会碰到非常多烈性变异的这样的情况，是不是都要报告？那么是不是所有的烈性变异都是致病的呢？当然，我们觉得肯定不是的，因为跟这个基因的致病机制也是相关的。另外呢，就是对于一些特殊的变异，包括催 X 这种CGG 的重复呀，还有 F8的这种倒位啊，利用 WIS 是没办法解决的，还是要辅以其他的方法的。好，那么前面是第3个病例，那么第4个病例呢，也是我们中心的一个真实案例，它是因为女方的这个卵巢功能下降，诊断为 POI，那么在我们中心是做了 IVF。那么虽然它整体的卵巢功能不是特别好，但是它做的这个试管还是非常顺利的，它取到了5个卵，那么有4个胚胎，那么第1次移植它就成功妊娠了。那么妊娠之后呢，就在我们医院建卡，12周建卡的时候呢，他就在医生的这个介绍之下，然后因为他觉得是一个珍贵儿，他做了携带者筛查。那么携带筛查呢，就发现夫妻双方都是一个耳聋质变异的携带者。那么当然一个是这个常见的245，然后另外一个呢就是这个低外显率的109。那么除了这个之外呢，还发现女方是一个催 X 前突变的携带者，她的重复数都到了169前突变的这样一个情况。那么我们这个结果出来的时候大概是18周。那么针对这个携带者筛查检测的结果呢，这对夫妻就进行了羊水穿刺产前诊断。那么产前诊断在19周的时候，因为我们 JJP2 的结果就出来了。那么这个小孩呢，他就是一个符合杂合的情况。当然因为109的这个位点呢，它存在一个低外旋率等等的问题，所以这个家庭他觉得是可以接受的。那么在我们对这个催 X 也进行了检测，在20周的时候，催 X 的结果也出来了。那么这个胎儿呢，就是一个超过200的一个半合的这样的一个情况，那就是一个全突变，那么就是一个催 X 的患儿。那么这是催 X 综合征相应的情况。那么值得一提的就是我前面也提到啊，就是大概20%前突变的女性携带者，她会有这种 POI 的这种情况，而且女性携带者她在这个催 X 的这个重复数在往下传递的过程中，它还会比较容易扩增。而且它的重复数越多，它扩增的这个比例就会越高。像如果它重复数大于100，那么有大概98%都会扩展成全突变。那如果是个男孩，他就是一个催 X 综合征的患儿。所以这个病例呢，给我们的提示啊，就是说这个 POI 的患者是我们辅助生殖非常重要的一个人群。那么这种人群呢，我们是要警惕这个催 X 前突变携带者的这个可能的。那么这个病例呢，因为他之前没有进行相关的检测，所以他做的是1代试管。那么1代试管它还剩余4个胚胎。我们都知道，我们现在做 PGT 呢，其实是希望在那个 ICSI 的情况下做的为了避免精子这个等等其他的这些污染那么1代试管呢，不是我们的常规流程，当然现在也是有一些方法可以做的。后来我们也给他把后续的这个4个胚胎1代试管也做了这个 PGT。那么对于辅助生殖人群的这个群体啊，因为它经过了非常复杂的这样临床流程，它都是珍贵儿，我们其实是非常推荐进行携带者筛查检测的那我也简单的列了一下，如果是一个普通的不孕不育的家庭，我们做了扩展性携带筛查，低风险嘛，就是维持常规的临床流程。那如果高风险的话，我们就可以进行 PGT-M 的干预那么对于已经在做 PGT 的这个家庭那么我们也可以进行相应的携带筛查如果低风险的话，就继续原来的 PGT-A、S2 或者是 M 的策略。但如果是高风险的话，我们在原有 PGT 的基础上，可以增加 PGT-M 干预的这个疾病类型，或者由原来的 PGT-A 改成 PGT-A 加上 PGT-M。所以扩展性携带筛查在我们的辅助生殖人群中，还是一个能够起到非常重要的一个这样的一个检测的。那我今天跟大家分享的内容就是这些，谢谢。